榴弹两枚等大批进攻性武器。目前，有充分证据证明，拉萨314打砸抢烧严重暴力事件是达赖集团组织的西藏人民大起义运动的一部分，通过在西藏采取协调一致的破坏行动，给中国来制造危机。 武和平列举了自2008年1月4日以来藏青会、藏富会、自由西藏学生运动、九十三、西藏国家民主党、国际援藏网、西藏作家组织等七个藏独组织在印度新德里召开新闻发布会，公布所谓西藏人民大起义运动倡议书等证据。 武和平说：“这份所谓的倡议书提出，西藏人民大起义运动是一项西藏境内外藏人参加的全球运动。该运动是通过唤醒、协调西藏境内的行动，给中国制造危机。在部分的寺庙里边，根据僧人和群众的举报，从殿外的僧舍中缴获了大量的进攻性武器，枪支176支。” 子弹13,013发，刀具359把，爆炸品、炸药，其中是3,504公斤，雷管19,360枚，手榴弹2枚。武和平说，随着侦查工作的进行，在拉萨，依照法律和认定的事实证据，已经逮捕了一批有犯罪行为的人。 中国警方将不断继续披露有关罪行和罪证，事实终将揭穿达赖集团阴谋分裂国家的真面目。西藏自治区政府主席向巴平措在接受本栏目首席记者任永卫独家采访的时候透露，现在已经掌握了达赖集团策划组织314打砸抢烧暴力犯罪事件的更多的证据。同时，他表示，西藏不稳定的总的根源就是达赖集团的破坏分裂活动。 今后同达赖集团分裂活动的斗争将是长期的、尖锐的和复杂的。向巴平措说，1959年3月10日，西藏少数上层反动势力在拉萨发动了武装叛乱，以后每逢3月10日这个日期，达赖集团都要在境内外策划一系列分裂破坏活动。那么今年呢是奥运年，咱们国家要在北京要举办奥运会。 因此，他们认为啊，这是一次呀、百年不遇的一次难得的机会，因此呢，始终在策划要搞出一次大的动作，引起呢迎接国际社会的关注。一方面呢，我们的情报是比较多的。 向巴平措说，3月10号，拉萨市哲蚌寺的300多名僧人企图进入市区制造事端，经过积极劝阻，他们返回寺庙。同时，色拉寺的十几名外来学经人员在大昭寺打出了雪山狮子旗，呼喊分裂国家的口号，也被带离现场。那一天，他们的阴谋没有得逞，但是达赖集团并不甘心就此罢手，又精心策划了314事件。 3月14日上午，少数僧人冲出小昭寺，同社会上的不法分子纠结在一起，进行打砸抢烧犯罪活动，并很快蔓延开来。一时间啊，这个到处都在搞打砸抢烧活动，那么由此也可以看得出来，这中间相互之间的一些关系联络和他们的策划情况。当时的一些凶器啊。 你比如棍棒啊、刀子呀、汽油瓶啊等等方面啊，显然看来早已准备就绪的，从这些方面也可以看得出来。另一方面呢，我们在这一段时间啊，对一些犯罪嫌疑人，还有这个一些通案自首的呀，在他们审讯过程当中，他们所提供的一些供述啊，也可以进一步可以断定、可以证明，这一事件的。 确实是一起达赖集团进行策划的境内境外相互呼应的是有组织的一场这个分裂破活动。 314事件平息后，目前拉萨的局势总体平稳，社会秩序已逐步恢复。面对好转的形势，向巴平措坦言仍不敢掉以轻心。西藏不稳定的主要因素，或者叫做总的根源啊。 还是达赖集团的分裂破坏活动，这一方面呢，我们在思想上也应该说有充分的准备。今后同达赖集团的分裂活动斗争是长期的、尖锐的、复杂的，因此我们一再强调，
要把这个反分裂斗争这根弦啊，我们要绷得很紧。透过此次314事件，向巴评测认为，今后维护社会稳定的工作重点可以概括为五句话：群众工作是基础，青少年教育是根本，加快发展和改善民生是核心，寺庙工作是重点，加强社会管理是关键。针对一些寺庙已成为达赖集团从事分裂破坏活动的策源地，向巴评测强调，宪法和法律必须进入寺庙。寺庙来了本来应该是一个分门，是一个清净之地，它不应该成为一个政治的牺牲品，不应该成为一个这个社会动乱的一个策源地。要下一步我们要切实的开展对寺庙僧尼的这个法治宣传教育，使其他们呢真正懂得什么是合法的，什么是非法的。巴列集团所作所为也成了藏传佛教正常持续的一个最大的障碍，是吧？那我们有必要下比较大的功夫来解决这些问题达赖集团企图借干扰奥运加紧推动所谓的藏独和分裂活动，向巴评测强调这样的图谋不会得逞，同时他表示将坚决把影响稳定的一切因素解决在萌芽状态，有决心、有信心、也有能力确保奥运圣火在西藏境内的顺利传递和成功登顶珠峰。中央台记者从西藏拉萨发回的报道。中国外交部发言人姜瑜就达赖3月28号所谓致全球华人公开信发表谈话。姜瑜说，近50年来，达赖集团一直歪曲历史，挑动民族矛盾，破坏中国的社会稳定，以谋求西藏独立。最近，达赖集团又在拉萨和其他藏区煽动策划打砸抢烧事件，严重危害了人民群众生命财产安全，激起全国各族人民的极大义愤，受到国际社会的普遍谴责。这一事件再一次在世界人民面前戳穿了达赖一贯标榜的非暴力虚伪面目。铁证如山，达赖企图通过发表一篇充满谎言的所谓呼吁书，摆脱与拉萨打砸抢烧事件的干系，这是徒劳的。姜瑜还说，达赖一方面口口声声要与中央接触商谈，一方面又在制造社会动乱，干扰世界各国人民和运动员热切期盼的北京奥运会，这严重破坏了接触商谈的基础。如果达赖真的想同中央接触商谈，成为祖国大家庭的一员，他就应该立即停止一切煽动、打砸、抢烧、暴力破坏活动，停止一切对北京奥运会的干扰破坏活动，停止一切把西藏从祖国分裂出去的活动。今天出版的《人民日报》海外版刊登了该报特约评论员、中国西藏文化保护与发展协会副会长叶晓文的文章《达赖喇嘛又说谎了》。文章说，14世达赖喇嘛最近很忙，不断地发表谈话，信手拈来，颇多谎言。我向汉族同胞们保证，我绝对没有分裂西藏的图谋。同时，这个达赖喇嘛在去年4月8号对印度一家电视台说，半个世纪前，西藏当时是一个既成事实的独立国家。我绝对没有在藏汉民族间制造矛盾的图谋。同是这个达赖喇嘛在今年3月10号的声明中说，藏人不仅在自己的土地上正在成为无关重要的少数民族，而且正在无声中被大民族同化。今年3月25号对美国新闻周刊说，尽管他遇到富裕的藏人，他们经济富足，有好的房子，但感受到汉人某种难以形容的歧视。达赖说，今年3月10号以来的抗议示威，而中国政府竟然马上就指责是我挑动制造了这些事件。那么这些事件为什么会发生在今年3月10号以来？正是这个达赖喇嘛3月10号翻来覆去地说，我要对境内西藏人民的赤诚、勇气和决心由衷地表示赞赏。这种顽强精神和勇气，我感到由衷的骄傲，并表示赞赏。讲此话前，达赖特地会见藏青会等组织，授意他们对这些不便直说的指令要心领神会。果然，藏青会3月10号的声明说，不惜流血和牺牲生命也要恢复西藏的独立。
原来达赖喇嘛所赞赏出来的就是拉萨的打砸抢烧，火光冲天，就是十多名无辜群众被烧死、砍死或窒息死亡，就是殴打执勤武警。出事当天，达赖喇嘛说，不论藏人在何时做何事，我都会尊重他们的意愿，不会要求他们停下来。眼看着人们纷纷愤怒地谴责暴力，达赖喇嘛自知失言，3月18号又说，如果局势继续恶化，他将完全隐退。我一开始就支持给予中国主办奥运的机会，现在仍然坚持这一立场。同是这个达赖喇嘛，在去年到欧美时多次声称，2008年是关键的一年，奥运会也许是藏人的最后机会了，并呼吁有关国家在与中国打交道时，把西藏问题与北京奥运联系起来，要求其支持者在北京奥运会期间举行游行示威，并借此宣扬藏人的请求。无需作何评论，只要比较一下，同一个人怎么可以如此翻来覆去说不同的话？究竟哪句是真话呢？只能这样说，达赖喇嘛又说谎了。连日来，拉萨市因314严重暴力事件影响而关闭的部分公